我今天来吃泡面，它这个是在 Seven Eleven 看到的，我以为一瓶新的，金门高坑牛肉面，高坑，金门高坑牛肉面，秘制酸菜辣椒酱，我是吃过高坑的面的。那这个面就跟那个日本那个什么一风堂啊联名款的拉面那种感觉也是一样的。那这目前那个台湾市面上也蛮常见的。那我们现在来拆它哈。这一碗不便宜哦，这一碗在 Seven 好像卖70几块的。不过它现在有在活动啊，就是活动第二碗六折。现在打开了，那它就一本调理包，有包，本有两包耶，这是什么？哦，还有个高汤啊，那是粉汤。这三个应该我觉得跟他们就是一般的二味品那个是差不多意思的，然后应该是多这一包高汤包。那我继续来看它那个面体。面体就是他们一般味的那个牛肉面的面体啦，也不是什么，对啊，就是一般的，不是什么手打面那种蒸煮面啦。其实我觉得蒸煮面蛮难吃的，这个比较好吃。高汤包，这个油应该有点不一样，这个油看起来不太一样，是没有酸菜。再來就是它的味调理包，感觉肉好像有比较多一点，不知道打开才知道。首先呢，就是这个菜，有菜，有啊，其实东西吃来吃去，到最后真的发现都在吃泡面，因为我没有什么时间去想都要吃什么，然后泡面最快。然后还有我们台湾的那个泡面的那个新口味推出的速度还算多，还算快。也不会有吃腻的困难，而且吃来吃去也都是那一些啦。那这油包把它弄下来，再这一包应该是它这个口味的精髓吧，高汤包。看一下啊，哥哟，这包还蛮下，就是。泡面这个动作了，我相信这个动作大家都会了，很多人第一次自己弄水应该都是泡面，来冲下去。然后水的话，那个水要冲到里，那个碗里面有一条线的，我就冲到这有一条线，这边这边有一条线，冲到线就可以了。这碗蛮香的，然后再的话就是标准盖上盖子。然后把这个放上去，好，然后接下来就是等他们三到五分钟啊，三到五分钟，我们再来继续看哦。好了，三分钟到了，超过了啊，没关系，我们现在来看这个面。给你看哦，真的有个多哎，我来倒下去。浪费几滴原汁在外面。真的肉有个多，有看，
皮，好，然后稍微给它吸压给一下，然后自己吃啊，在家里自己吃，加点葱花了哈，自己吃。这一碗面这样就泡好了，不来吃这碗面了，很乱的，不要看。哎，冷冷面啊，冰品啊。我首先就是喝口汤哦。是很泡面，不过刚刚好像加的高汤包加持是还好了哈。面体就是泡面的，这面体就微微一点白的面，没什么特别。再看这个肉块啊。有啊，一碗七十几块泡面啊，当做给这样比那个五十块的那个鲑鱼品多，因为五十那鲑鱼品肉越来越小块，而且越来越碎。基本上还 OK 啊，是不会特别想要吃第二次啊。啊，毕竟说一碗泡面十几块钱蛮贵的。好啦，那今天就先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哦。喂，这个金门高坑哦，啊，酸菜什么其实没吃到秘制酸菜辣椒酱，我觉得没吃到。OK， 那就先这样，拜拜。